要如何买好房？本刊请来看过1000多户房子的房市专家 Sway 陪你实地看屋找好房。住在台北车站附近的施小姐对我提出购物条件，1500万3房，交通便利，最好要有捷运，吃东西也要很方便。我心里想，大概只有03站办得到。后来她改了条件了，好吧，捷运不用太近，不然很吵。我找到了下新庄丹凤捷运站附近15分钟的新城屋民安地媒，或许可以试试看。如果没有带瓷砖，可以用算的，比如说我看地板它是60×60的，抛抛瓷砖就1234，这边两个拼起来大概是6，所以就630，大概就3566。三米六能干嘛？3米3以上才比较好睡。要放沙发。你的沙发可以做很深，比如说1米2米那种可以躺的。宽度。哎，那个管是什么管？哦，那个是单层排气管， okay. 所以就刚刚那个厕所是单层排气出去。啊，是哦。它排气不仅有管道间，我懂。单层排气才不会不像以前才不会装潢。还不错。1234566，你看。差不多。3米6。就主卧了嘛，算是。这就跟主卧，所以主卧这样子，你的衣服应该够放。主卧室的卫浴，小米的厕所还不错。对。但是，你有几条毛巾呢？我3-4条啊，我就知道每个女孩子都有好多条浴巾，现在目前就1条，你顶多放2条。对。第二个问题，你的平民公告要放哪里？那刚好这个浴缸后面有一些地方可以让你放。不够。还不够？对。这可以放3层架，可以放20万，够不够？够。够了哈、哦。够。用过吗？有啊。有哦。对，但大部分是用那个，因为太懒惰了。对，可是只有潺潺流水啊，然后这个你说 SPA 对不对？喷也喷不爽。你不能，没有这么可能。这一支蛮强的，这一支是日本厂的。好、哦，这个案子有10楼，所以九楼跟10楼通常都会比较没有水压，有些现在会比较贴心的放加马达，或是给你电源，然后让你能够在家里消耳比较爽快一点，这就是加马达。好，我那你看顶楼，看那个，就是看这个，看那个。然后最早期是这样。对，然后风会倒灌就怎么错位，就是往你家灌。那这个是它会转，它会引导空气往上升。对。房子没有太多问题，也算安静，建材也不差。旁边还有学校跟下新庄最主要的洪金宝商圈，就是小光街乱了一点。施小姐还在外头说，如果房子在台北市就好了，但是3字头的房价好像不多耶。哎呀，别的案子都开价40-50万，这个3字头CP值算高了耶。